大家好，我现在呼和浩特乘坐地铁1号线坐到底站，叫伊利健康谷。然后我查了一下地图，这里到真正的伊利健康谷还有11公里。这是我在国内跑了这么多地方坐地铁，它这个地铁站的名字与你想要去的地方是距离最远的一个11公里，什么概念？真的是万万没想到啊！真的太夸张了。我上一次遇到比较远的，在安徽滁州坐的那个地铁到狼牙山，结果那个地铁出来以后，距离狼牙山景点还有6公里，我是打车过去的。这次这个地方下车到景点还有11公里，这个实在是太夸张了。我以为1-2公里嘛，我心想着就打个车过去吧。你还有11公里，那我就不去了，我就在这周围看看吧。行吧，我就当是坐车到郊区来参观一下。我就喜欢这个草，没有被没有被动过。你看这样让它自由发挥多好呢，原生态。前面有个公交站台啊，那这样我来查查看看有没有公交车能不能坐到那个伊利健康谷的。没有就算了，没有就算球了。我就在这里走一走看一看吧，来研究一下啊。我没想到啊，真的还有11公里才能到那个伊利健康谷，结果地铁站这个名字叫伊利健康谷，你说这是不是太夸张了吧？你怎么能这么干呢？对不对？太夸张了，这个是。我刚才看了一下导航，坐公交都不能直接到，你坐公交还要走3-4公里，也就是说它那个地方应该是在一个很偏僻的地方，去不了。站在马路中间看一下远处，今天风平浪静的，远处那个烟囱的烟好像没有被风给吹倒，然后这个方向往远处能看到山，而且这个山看的还特别的高清啊，就是我这个位置不够高，所以看的还不够完美，但是这周围没有制高点啊。这一块地方共享电动车确实很多，因为它在地铁站的终点站嘛，但是你距离那个伊利健康谷太远了，还有11公里，这是开玩笑呢，这不是？哎呀，这是万万没想到。你说要是1-2公里吧，我骑个车就过去了，它居然还有11公里。这个站点的名字怎么能叫这个名字呢？实际上这里是一个村，我来的时候看到有个叫什么3间房村，这边好像是另外一个村，它应该还不如直接叫那个村的名字呢，对吧？叫那个村的名字还更好听一点，至少人家出来就知道到家门口了呀。你可倒好，你叫伊利健康谷，伊利健康谷离我这里11公里，什么概念？11公里从这里我可以到市中心了，就相差很远很远的。这周围那就简单参观到这里了，不过也算是看到了比较原生态的这个地方，对吧？这个草没有被人打过，市里面你还能看到像这么好的草，你不可能的，全部都是被人打的，就剩1毫米打没了都，到处都在打草。但那市里面它不打恐怕也不行，不打的话让它自由发挥的话，对吧？那也不行。所以说只有到郊区你才能够看到这个草保存的这么完好的，因为郊区嘛它不可能天天给你打草，没那个必要。太阳升起的方向应该是市中心方向，对。那我还是等一下从这边走吧。这上面是鲜牛奶运送车，那个伊利健康谷就在前面。它那个伊利健康谷好像是科技产业展示、全自动生产、旅游观光等等一条龙，到里面啥都能看得到，就是还是比较有意义的。门票几十块钱，可以进去参观看一下，看看它的高科技产业嘛。蒙牛和伊利，对吧？内蒙古这边是比较出名的。来了，我本想去看一下，行吧？这还有11公里，我就不去了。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下期见。